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 Patrick。那么今天呢，我要跟大家分享另外一个被动收入，我在开发着的另外一个被动收入，虽然它也是 Forex 啊，说穿了它是 Forex，但是这个 Forex 呢，跟我之前跟你们 share 的是有一点不一样啊，它方法方式是一些不同啊，这个 Forex 呢，它就比较 flexible。啊，它比较 flexible，你要怎样做，基本上都可以。而且这近几年来，它在马来西亚非常的红，啊，非常的红，尤其是在友族的那个市场里，啊，它是非常的红。但是在华人华裔这边呢，就比较少看到人家会投资这一家 broker house。那么这个 broker house 是哪一家 broker house 呢？好，我就不卖关子了，我就直接打开给你们看，这就是 Opta FX 啊，我是在用着这一家 broker house 啊，你们可以看到我这个我才 join 了一个星期我才 join 一个星期，那么我的总投资是1062.52美金啊，这是一笔美金啊，然后我的赚幅是九十美金，啊，gain 是9.2%，啊，这个 floating profit 是因为它的单还在开着，它还没有关，啊，如果我现在关的话，我就损失95分了，所以我就开这些咯，开到它赚钱为止吧，好。哦，那么你如果你们想要注册一个账号的话，麻烦你们在 description box 上面找我的 link，点一下你们就可以注册一个账号。好，那么我总共跟随了那个十个这个 master 了，我们这些人呢都是叫 master 了，我们不会自己投啊，我们意思说我们不是操盘手了啊，那么我们就跟着那些 master 来操盘了，他们买我们就买了，他们卖我们就跟着卖，这样子这样他们赚我们也赚了，这样子的话。那么它的 risk 就会把它降到最低了，因为我们基本上我也不会啊，这些到底是怎样操作的没？这些外汇方面的东西我也不懂，然后我就是跟着这些操盘手去投资，他们卖我就卖，他们买我就买啊，就这样简单，所以这样子也可以赚一笔钱啊。那么这些呢，这个 site 呢有总共有差不多将近5000个 master。啊，当然我们可以从中选比较好的啦。啊，当然，有几个东西我在看的咯，就是它的 risk。那么这个 risk 啊，我看久了之后，我就感觉到不是很可以相信啊，这个 risk 就不要相信太多了。啊，我们相信的通常都是先看 commission 啦。啊，有一些 commission 很高，35%也有，有一些 commission 17%到17%。啊，我跟随的其中一个，它只是17%，但是它赚幅还不错，所以我就跟它下去。好，他的 master 呢就会 list 在这面了。好，我们通常都是，在找 master 的时候都会来到这面呢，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他有很多 master，我们就要点进去这个其中之一咯。啊，点那些我们点这个，等一下哈，好，OK，我们就可以看到他的那些 details 哦，那些他要的 commission 呢就是30%，那么我们还要看。他到底在这个 platform 多久了？当然是越久越好了，越久越好，就说他的生存率就越高了啊。我们跟着他做的话，我们赚钱的机会就越高了。说 commission 30%哦，就说你赢，如果你赚了一块，那么基本上30% 是他的咯，你要给他30% 呢，因为他帮你赚了一块钱嘛，所以我们70% 还是比较大的那个部分呢。哦，一规定呢，就是他剩下的钱，他在投资做的钱，只有152而已嘛，很少，不是很多，这个是US dollar 了，那么我们重要的，我们就要看他的这个部分咯，他的 performance 咯。当然，在一个月、3个月里面要赚钱啦，没有赚钱的话，就是说他最近表现不好，就我们就不要跟咯。
啊，这样子哦。所以我通常是会看三个月了，说他有赚一个151块，但是他有亏一个2仙还好了，OK 咯，不错咯。哦，那么2个星期他可以赚多少？9块多，不是很多了啊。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做一个决定，我们到底要不要跟他咯？啊，那么他这个边还有一个 floating profit 咯，是说三个星期贷下来的，就是说他单还在开着了，还没有关咯。这样子咯，所以我还有一方面呢，我们就要看他的那个 close orders 啊，他到底赚了多少，他到底赚了什么啊，然后还有多少次的 withdrawal，有没有很多 deposit，也就是说他钱输了，或者是他在很多 floating 啊，所以他就要增加他的那个资金啊，所以他就很多次的 deposit 啊，这样子的那个 master 我们就不要跟了。哦，因为很辛苦啊，我们一直要去跟他 top up 那些我们的 equity 啊，所以我们就不要了。但是我们可以看到他也拿很多 withdrawal，意思说他的 account 赚钱的，然后他的 account 赚钱，我们跟他就没错。那么这个呢，你看他一开他就是6天哦，他开这6天啊，我们要这些 days 越少越好了，最好是一天里面就可以把它关完。啊，这个第一是越少越好，啊，这样子的话，那么一证明就是说他的眼光独到了，他看了，他知道啊，intraday 里面他一天里面他一定可以把他这单关掉，然后盈利，啊，要赚钱了，当然了哦。那么如果你选定了这个 master 之后，你要怎样 follow 他呢？然后如果你要先签一个账号，如果你想签的话，麻烦你在我的 description box 那边。可以找到我的 link，你点一下，你就可以 sign up 啊。这个 program，我们叫一个 program 了。好，那么我们要怎样follow 或者是 copy trick 这个人呢？我们就点这个了，set up copying 啊。那么它有几个 option 呢？所以我的 wallet 有3块不了，我暂时是不能 copy 了啊。我只是叫把这个 dialog 交起来，说的我可以跟你们讲解一下要怎样 copy 了。那么他可以 copy 一过，意思说他出0.01，他基本上每一个操盘手里面呢，他都是出0.01个 lot，很小的 lot 而已。那么他出一个0.01 lot，你就跟着一0.01 lot。那么如果你要 double 的话呢，那么他出0.01，你就出0.02。所以你赚的时候你也赚双倍，你亏的时候也亏双倍，一样的那个道理了，那么还有一样你要注意的，就是我们要注意它的 equity 咯，equity 这是很重要，因为我们不希望我们的账号会爆仓，当它的那个情况啊，因为这个汇率我们真的是不能够完完全全100%的掌握。会预测它将来会发生什么事，我们只能够做到最好了，based on 我们的 analysis 哦，他们有方法去做了，但是它不能够100%可以 eliminate 所有的那个不确定的那个因素了，包括一些政治的因素啊、经济的因素，很多因素啊，所以它会影响它的汇率的波动啊，所以我们就要跟着这个 master 的最少的 equity。但是它里面还有 equity，它有 equity 50块，那么你至少要50块。虽然这里说它只需要40块而已，这边40块而已。但是如果它有50块 equity 呢，你最好跟哦。如果这个有152，你就要投152，这样你的账号才不会爆仓。当它爆仓的时候，你就血本无归，这样子。这样子的道理啦，所以我们尽量要跟着他投资的那个金额来进行投资，这样才不会有太大的风险好，那么我这个账号呢，我就会放着一个星期，一个星期以后我们再来 update 我这个星期里面我到底赚了多少钱那么你们要拭目以待啦好，今天的视频就到此为止希望大家会喜欢。如果你喜欢的话，点个赞，然后分享我的视频，不要忘记这个账号，你们如果要签一个账号的话，你们可以在描述栏里找到我的连接，
好，我们希望下期再见到你。好，谢谢你，拜拜。